能杀吗？后面一个鸟人，我走不了了，我走不了了，你们看吧，看吧。可以，杀了就走，杀了就走，亏的不亏的。没啥。操作吗？可以操作，相信你。算了，别操作，牛逼。要好了，应该能走的，可以走。牛。好，他在干嘛呀？走干嘛呀？杀了呀！他凭什么活啊？牛，既然牛逼。如果一定要在他大招圈里打的话，可能会乏力一点吧。你这兄弟看不到，兄弟就真的过分了啊！我靠，当着我面。